还要去想，我们要拿到这样子的资料之后要做什么分析。好，所以在大数据分析里面，我们几乎就是因为我们拿到很多年的资料嘛，对不对？99年到111年，这么多年资料，既然想看这个趋势变化，我们就必须要有时间单位。请问一下，在这里面我们有看到时间单位吗？没有。举例来说，我想看各年那个人口数变化，这个时候我一定要先想办法做出各年，但是我现在拿到的资料是什么？各年各月，所以我可以就是说再把它的日期做出来。请问怎么做日期？所以我们就要去看这边咯。所以只有这边出现日期，所以这就是我们要运用的。那请注意一下，它在这个地方它只有放1月到12月，就是110年的时候它放的是01月、02月、03月，可是它到了，它在更早之前，更早之前它是工作表标签，它放的是年月，也就是9901、9902、9903，这个99是指民国99年。好，一直到102年吧，有看到哦。好，那首先常用转换资料。接下来我要做的是这个日期，为了不动到它的资料，所以建议是滑鼠右键选这一栏去做复制资料行，这样我就产生一模一样的资料行了。好，那麻烦请你们先复制我们最前面的这一栏，因为我想要把它变成标准的西元日期。首先其实我只要这个099，可是我必须要把这个下底线99变成下底线，然后这个下底线100，下底线99拿掉变成下底线。所以怎么做这件事？当然还是做取代。所以下底线99变成下底线，确定。取代下底线100变成下底线。我的意思哦，给你看一下，就是要把它变成这样子的形状。这个101等一下要改掉，102要改掉。好，再来做取代下底线101下底线，最后一个取代下底线102下底线，确定。好，因为这个等一下我会比较，因为它一致了我才比较方便切成年月。你看一下这边099，它其实是年，现在我就想把 G 当作是一个分割符号，然后把它 G 之前跟之后先把它分割开来，所以它这边提供了一个叫做分割资料行的功能，依照分隔符号，然后请把这个输入的分隔符号就输入中文字 G， 我是选最左边，然后直接点确定，它就分割成这一栏是我没用到的，所以可以把它直接删掉，直接移除，就只留它。这会不会比较像年月？好，等一下再做分割。